又到了大家熟悉的环节，开轮胎。哇，太重了！看来麒麟臂没白练啊！开工。哎，你怎么换手套了？我活都快干完了，你才发现呢。因为我之前用线手套换刹车皮，换完手都脏了。你看这个，干干净净，所以我又上网回过了一些，一查才知道，原来它是正坤行旗下自有品牌安丹达推出的一款金金土长伸缩手套。这个手套的抓握力也很强，不管是这种干性的，还是手上有油的情况下，都拿得稳稳当当。工具零件尽在掌握。这手套还采用了升级定焦工艺，手掌手指部分都有丁金材料涂层，耐磨性嘎嘎好，而且是贴合亚洲人手型设计的，戴的再久也不会感觉不舒服哦，透气性十足，夏天戴也不会闷手。哎，你怎么又给人家装回去了？不知道谁给客户打了个电话，说这4毫米还能跑1年，非要让我再装回去。那也太惨了吧！哎，又白干。